大家好，我是龙卷风伊林。美国疫情持续很严重，累计有2390万例确诊，共有39万人死亡。单日确诊人数24万人，创下历史新高。纽约市唐人街这段日子也不平静，华人感染病毒的人数大量增加，特别是纽约布鲁克林华人社区，就是我现在拍摄的地区。网上报道称是纽约市最严重的地区之一。有一栋华人居住的房子，整栋楼只有20几个人，就有10个人被感染。从不出门的老人也遭殃了。许多工作员工也中招了。报道称这个病毒的传染性增强了很多，大家要加强防范措施，不要掉以轻心。我今天拍摄时仍然发现大量的华人拥挤上街购买物资。
那个是八块多，这个一块多，那就十块。嗯从今天的拍摄情况看，疫情想要控制，只有等到疫苗普及之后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支持订阅。Thank you.